Hello，大家好，我是皮皮虾。今天录这个视频是想告诉大家我一个我的决定吧，就是在这个赛季中，我可能是要转到一个人类阵营了。然后这个决定是在我深思熟虑之后做出的，也是在跟俱乐部有过讨论之后最终决定下来的。嗯，其实吧，这个决定。 嗯，因为这几天我也有看网上的一些讨论和一些交流吧，就是大家可能觉得我这个决定不太理智，但是其实是我想过很久的，我也权衡了很多东西啊。然后怎么说呢？我的性格可能就是比较怪异、比较奇特吧，我比较会去尝试一些嗯别人不敢做的东西，或者是。 别人不敢想的东西，嗯，包括不限于像像《愚人山野帮帮》，因为当年刚出来的时候，其实《医院山野帮帮》在第一站出来的时候是被四不好的。然后，嗯，像嗯帮忙的莲花阵也是我自己尝试过很多次去把它逐渐弄出一个成型的一个状态的。然后还像还有像小提琴的一个一个嗯敢去赌敢去敢去连，就是。 感觉我整个人的话，可能就比较偏向于比较激进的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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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性格吧。嗯，然后这次转人的话，也是说想去做出一些改变吧。然后在这段时间内，我也感受了一下四科的氛围，其实和我在转人类之前的嗯预期的状况下。 是差不太多的吧，嗯，我也，嗯，我也感觉到了，就是可能我自己更多的不足会在于面对一些突发情况的一个转变，还有和队友之间沟通的一个效率上，就是这方面可能我会有一些问题，但是我觉得这个是会可以在我后面的嗯、呃、努力下去弥补回来的，并且我也觉得我自己能够做好。 嗯，在后面一段时间内的话，我也会让大家看到，对于这个事情我是有在认真去对待的，并且我会通过我自己的努力，或者说各种现象，甚至说可能是成绩，让大家嗯能够同样相信我能够把这一次转变做得比较成功。嗯，包括包括这一次我决定转业类，我就是抱着。 我一定能转成功的这个信念去决定的，但是成功与否可能不是我今天说更多的话就能够决定的，可能更多的就交给时间来沉淀了。然后在这两天，我也有看到大家对于双监管的一个讨论，其实我发表一些发表一些自己的看法吧，就是嗯。 两队伍里面有两个能够轮换挑战者固然是好的，但是我和马哥其实，嗯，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吧，就是我们两个觉得词其实过于相似，在过去的一些日子里面的话，嗯，我们两个因为觉得相似，所以说更多的是根据状态去进行一个出战的，嗯，有的粉丝会担心，就是说如果说没有人轮换，如果有一个人，如果说。 比如说马哥崩了怎么办？但其实我在我这边的视角来看来的话，就是在我们觉得觉得时高度相似的一个情况下，如果说在我转人类之后，把所有训练时间都交给马哥，说不定马哥能够把自己的状态调整到更好，因为更多的训练可能肯定能够提高自己更多的水平嘛，包括像前一段时间我。 就是上不了场那段时间，马哥一直是处于一个单人作战的一个状态，但是他其实这段时间他处理的特别好，所以说我也觉得马哥应该能够承担下来，就是单监管的一个，嗯，算是压力吧。但是我也觉得我能够在球员这方面同样给他分担压力，就是。 以前可能更多的是我们在同阵营，在他状态不好的时候，我帮他去顶住压力。但我觉得，在我转成求生者之后，我仍然有信心能够在他状态不好的时候帮他顶住压力。然后，呃，这两天在网上还看到了一些评论，就是说，嗯，如果我转成人类之后，可能会长时间待在替补的一个问题。其实关于这个问题，我想说的就是，无论我在哪一个阵营。 嗯，都是看你的一个个人实力，然后来决定你能不能够有多次上场的机会。嗯，因为如果我打的不好的话，那我在哪个阵营，其实我可能都是一个替补的一个位置。那么这种东西其实可能不应该交给我来想，我要做到的就是把我个人水平。 提升到自己的极限，把嗯个人的思路啊、意识啊，在训练中更多的表现出来。那么能否上场，那就嗯交给俱乐部、交给教练来进行一个观察了嘛？因为我打得好，我打得特别好，教练不会看不到。那我打得不好，那教练就是能看到，那我就是在替补，对吧？那么你就努力呗。那我想我我一天天想着，哎呀，我转业类，我要是在替补怎么办、啊 我觉得这样的思想怎么说呢？就是这个态度是不太对的吧？我不用想我到底会不会在替补，我只用想我打的好，我就就就不断的把自己打得更好，那不就行了吗？对吧？最后把这个事情总结一下吧，就是我应该是确认了，嗯，转到求生者这个阵营中了，然后嗯，也是经过了大家深思熟虑，并且大家讨论。 呃，商定下来了这么一个结果，现在名单也是提交给联盟了。然后就是，嗯，总的来说就是加油吧，打得好，打得差，最后结果会怎么样？其实只能说就用成绩来说话了，因为多说无益嘛。我讲太多，大家要看到的还不是我在赛场上的表现。所以说，嗯，赛场见吧。